少主啊，这些菜呀，都这个菜要你亲自品尝之后，给出非常公道的评价。是啊，必须要非常公道。嗯。不是，您干嘛去？少主，少主，特别好，您少主，您少主，您少主，少主，哎，不是，哎，不是，哎，少主，少主，少主，哎呀，侧夫人。 少主，我知道，这些菜看起来就不好吃。哪有啊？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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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夫人。秀大厨走了。 少主明明饿了，为何不是刚才那些菜？你看就不好吃，别让他做理由。少主一向挑食，看不上那些菜，是应该的。不就不爱吃那个肖大厨做的菜吗？这有什么生气？慢点炒，慢点炒。 夫人呐，这是一瞬间的事儿啊，没关系，没准你走着走不好啊，就放别人一条生路吧，啊！不是，李梅。 心里还有我呀！我来了，来了，吃饭吗？尝尝吧。 吃饭吧。嗯。这黄瓜怎么是绿的？把黄瓜切成片也能称之为一道菜，这厨子手艺不怎么样。六少主啊，您别这么说，这菜黄瓜不是绿的，还能是红的呀。嗯嗯，这豆腐可不行吃啊，太软了，没嚼劲。你家豆腐梆硬啊。 这鱼怎么还带刺啊？这是谋害我三哥呀！够了，怎么总挑刺儿呢？这桌菜又不是专门做给你一个人吃的，你不喜欢就别吃。啊。午休不上朝，就回家批公文去，真的是闲够了，到处找刺。我是来公干的，公干的。 啊，对，啊，弟妹啊，其实公干，公干好啊，你有事儿就往别处去，别在这待着。